铁子们，快来看呀，泰迦与贝利亚打起来了。千钧一发之际，咬哥赛罗赶来相救，只是托雷基亚竟和贝利亚联手了，开始了奥特英雄大混战。这一群憎恨奥特战士的外星人终于想出一个可以打败奥特战士的计划，就是利用贝利亚基因制造出假的贝利亚。正在吃泡面的警备组织成员看到了刚刚出世的贝利亚，幽幸悄悄离开。此时假贝利亚有点懵懂的样子，看着两只香蕉一样的大手，有点疯癫呢。泰迦起身，但刚才被击得太快，还有点懵。贝利亚又来了，泰迦上前迎敌，两拳相交的瞬间，泰塔斯出现了。泰塔斯和贝利亚四拳疯狂乱锤，在打了足足9981拳之后，两只香蕉手突然停下，将泰塔斯踹倒。轮到风马了，一招光波手里剑，让贝利亚措手不及。贝利亚抱起大厦作盾，平时大厦不是一击就倒吗？怎么这洞这么厉害？风马还没反应过来，就被贝利亚从天而降，再次被砸到地上。贝利亚这么喜欢鼓掌呢？此时托雷基亚远远看着贝利亚欺负风马而幸灾乐祸，看够了，就拿出托雷基亚之眼开始变身。竟然是来帮忙的吗？就连风马也奇怪，托雷基亚为什么要帮他？可不能让这种冒牌货祸坏了我的计划。假贝利亚也不能接受自己是冒牌货，这群外星人于是给贝利亚加入了更多的贝利亚基因。吸收完的假贝利亚兴高采烈地跑到两奥面前，托雷基亚根本没拿他当盘菜。风马抢着上前，托雷基亚也上来凑热闹，这是站哪边呢？三奥就这样开始了拳脚比划，加入更多能量的贝利亚战斗力也增强了，两奥也不是他的格斗对手。托雷基亚开始了娘娘腔，听到被外星人嘲笑，直接用了一招借刀杀人。贝利亚果然上当，气急败坏地冲上前去，一只香蕉手就将大厦砍塌。托雷基亚计谋得逞。哎呀哎呀，你没有主人了呢。假贝利亚才知道自己上了当，泰迦一招泰迦踢却踢空，于是变身成光子地球形态，又开始了与假贝利亚的近身格斗。自己根本不是假贝利亚的对手，还要硬上，是为了表现你英勇无畏吗？此时托雷基亚坐到大厦上，吃瓜就吃瓜，你翘什么兰花指？泰迦被香蕉手呼啦一下翻滚后砸地，假贝利亚趁机使用光线轮，这是直接想要泰迦的命。危急关头，投标救了他的命。这样可不行啊，泰迦！这个亮相场面也太夸张了吧，先闻其声，再见其人，除了赛罗还有谁？实在是太装逼了，泰迦真是被打傻了，都没认出救他的表哥。好久不见了，泰迦。好了，我们上。泰迦拿出赤焰剑，变身成三重斯特利姆形态。假贝利亚这是也想变身吗？赛罗根本就瞧不上他。哎呀哎呀，问题儿童来了。是托雷基亚，你可没有资格这么说。两位表兄弟一起对战假贝利亚和托雷基亚，四奥混战就这样开始了。开始的有点突然，还真的是有点眼花缭乱呢。泰迦对战假贝利亚，赛罗对战托雷基亚，这可是赛罗第一次与托雷基亚交战，还是担心一下泰迦这边吧。泰迦手拿赤焰剑挥舞着，而这边赛罗与托雷基亚正在双向奔赴，两人在空中开打，干架也堵不住托雷基亚的碎嘴，一直不停地唠唠叨叨，气得赛罗拔出头标，却被托雷基亚一脚踢向这边。此时托雷基亚还要唧唧歪歪。哼，了解我，你还早20000年呢。泰迦大剑一挥，召唤出三人小队，托雷基亚召唤出托雷拉亚鲁特凯撒冲击波，贝利亚用第四修姆爆裂，赛罗急速光线，三重斯特利姆射箭，这才是真正的奥特英雄大混战。四种光线交互成一个叉子，爆炸的威力实在是太强大。假贝利亚被震飞，泰迦又被震翻倒地。泰罗扶起泰迦后，将蕴含自己力量的光灼送给了表弟泰迦。等离子赛罗光灼开始连接。形成了泰迦爆破射线，好漂亮的光线。托雷基亚将要逃跑的假贝利亚当成了挡箭牌，假贝利亚就这样被消灭。我们的力量能够200%的产生共鸣，表兄弟就是不一样。托雷基亚准备开溜，赛罗想要追，使用赛罗双射线射向正在逃跑的托雷基亚，好可惜，还是被他逃脱了。铁子们，赛罗继续去追查用贝利亚基因作恶的家伙了，为什么不能直接毁了贝利亚基因呢？